书接上回，话说正在看着一朵玫瑰花，被远处黄色的洋江花吸引到这边来，那么就顺便看一看秋雨中不甚繁茂的小菜地吧。前几天刚刚移植的他苦菜，还有这边前几天拔了成片的紫苏，也移植了一些他苦菜的小菜苗。这里还坚挺着几株春天种的 kale， 像椰子树一样直立着的 kale。 旁边的覆盆子居然又有红的了，小鸟们没有看到吗？待会儿我可要摘了。仔细看，菜地的角角落落里边居然冒出了不少荠菜。天哪，你们说好了一起行动的吗？密密麻麻的这么多，让我的脚踩到哪里去呢？这是漂亮的洋江花，仔细看一看，是不是不输任何一朵花？感谢大家陪我一起在秋风凄雨中观看无花果和我的小菜园。再见。